漫画部组团带着台湾漫画家到法国的安古兰漫画节参展，作品让当地的粉丝相当惊艳。黑白色调描绘日常，另一边彩色图案富含童趣。这些作品来自台湾漫画家盼盼跟日安焦虑，就在安古兰作者之家展出。台湾的漫画家到这里驻村3个月，工作室长什么模样？我们带您来一探究竟。Hello。宽敞明亮的工作室，安静悠闲的环境，让画家们尽情挥洒创意。环境很好，就是可以在这里慢慢酝酿自己的，就可以更认真创作。有很多其他国家的插画家，所以就是可以有交流。其实台湾漫画在当地也备受肯定。Et tout en gardant, tout en ayant des racines fortes, mais ouvertes vraiment vers l'international, avec des choses très intimes, très personnelles, qui s'inscrivent totalement dans la bande dessinée internationale. 文化部跟安古兰漫画城合作，每年选出2个漫画家到当地驻村，这可是人才培育计划的一部分。近来文化部更重视漫画，第8度组台湾馆参展，除了4名参展画家，5名竞赛入围者都到场。台湾漫画大师郑万的作品也首次完整介绍，主轴定调台湾漫画3重奏，分为经典、当代跟新潮3种风格，比较广阔的把台湾漫画的状况都介绍一遍。人家在做非常基础的深耕的这种一步步的推广的动作，我们应该学习这种精神。这次竞赛项目中，台湾新秀漫画家表现也很亮眼，不只有多项入围。今年安古兰首办的 Draw Me Comic 竞赛，22岁的饶宇安也获得第3名肯定。投票结束之后，就有很多感触，透过作品发声是一件很棒的事。接下来，漫画家们还会持续努力，跟文化部一起让台湾漫画软实力进军国际。记者朱贝兹李宏杰报道。